咋买卖这些人呢？哥改项了，没改项啊？新干个小项目吗？那9块9咋回事啊？9块9炸鸡半斤随便拼，一样来一个高脸，一个高脸，加了满满一盒。咱家一共多少种？6、7、10样吧。每天几点开门啊？5点左右。到几点？晚上10点、11点不等了，看看要卖得好，9点就走了。我要的是招牌糖醋酱。都说炸品伤身，但它暖胃呀，它真使人快乐。